晚上好。我点了一份柠檬鸡腿，甜的可以接受，香辣的更可以接受。来补个口红哈。嗨。对，我在和家里打电话。我第一次在，谢谢因为我们家IMLG 的气球小熊。就是糖土豆丝就嗨，晚是上红好。辣土豆丝，然后湖南菜一般不会有很多酸辣的东西。谢谢洋葱的一条。然后后面我来到广州之后，晚上结果吃了发现点剧哇，场的盒饭，我吃了最喜两欢吃口酸鸡辣肉，的，然后就上我班最了。喜欢吃酸辣的。原来西红柿炒鸡蛋是甜的，可以啊，有很多东西都想待都会儿完全不一样。再看看搞点什么吃，红吗？我觉谢得谢还好，七月的红茶。我觉得刚刚好，它不是红的颜色，这个它是那种粉红，而且就是早上好，在里我面看加起了来其红实茶。还好。最震撼我的就是西红柿炒鸡蛋是甜呀，的，我们的铜锣烧去拉屎去了，铜锣他烧拉怎么屎了？吧，拉屎，他在咳嗽，他在抓猫砂盆。他刚刚在咳嗽，你看，哦，我听到了，哎呦，不会吐了吧？怎么了呀，小宝贝？啊，真的吗？他就吃盐不香吗？怎么了呀，同学？我感觉是要吐了。这就好关心，小哥好关心他。你吐出来，你怎么又吐回去了呢？对。我觉得是可以的，谢谢瓦还提有尔的这应是援甜棒。的豆腐脑。他现在在咳耶，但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觉得他可能又是他的毛球。对啊，乱肠了，我跟你说，还什么？闹闹说要给今铜锣天烧这吃个三月文我鱼。喷了3次发胶，都没把它治闹好。闹，铜锣烧不吃，我吃，我好想吃啊！三文鱼，我想吃呀，我好饿，饿得我好慌啊！不，我已经奢侈过一次了，我不会再买的。我周一或者是周二要去真的吗？你们不要代修闹头闹，发，你们不要代替闹闹答应到我，我时会候当让真的。小哥给我修。他不吃化毛膏，他吃化毛膏要吵哥跟他抢着吃，他才肯吃。不然他自己他是不会吃的。谢谢兼奏家常的奶茶。它是一只非常神奇的猫，铜锣烧。其实我很早就跟你们说过，我想把我这个玩意儿染成绿色。你不要说这种话，它不少，它只是就是因为炒我告哥诉好你了，关我心们他家的有小猫，弟。一直然后看着铜锣下烧次在那个，过几天就在那好个了。猫砂盆里面，它在咳，纵纵在外面急得很，在外面蹲着。我真是，哎，我的就是啊，嗨，不至于吧？在猫砂盆里面抢什么？抢屎吃吗？你的头像好吸引人啊。不太好，不太好。真的，他只让巧哥舔了它。之我前忍心在让高他一舔然你，那儿，葡萄老是想舔也他，是我。
他不给，然后葡萄后面每次都给他两巴掌。其实我就不需要白葡萄酿，然后它其实就是那种黑色的，但是它是需要那种有灯照下来，就是绿色。我本来明天想要去。有点像我最近不知道，我以为我身上这些是猫癣，但是我发现它越来越严重了，我感觉像被什么虫子咬了，想明天去看看，结果挂不着号。然后明天我今天晚上跟老师说了不上课了，我待会儿晚点看一下比赛。真的，我身上腿上青一块紫一块的，然后胳膊上就是红的，一块一块的。三点多还在睡觉，我就是推荐那个。它不是很规则的圆，它只是红了一圈，它不太像猫癣，因为我胸口这块是长块个猫癣的，然后，对啊，我手臂上也是，我腿上也是。荨麻疹过敏，荨麻疹是什么东西？不会啊，所以我说我等会不过多久，我就要下去跟张润、跟果果一起去过一下四大蚊子。啊，不是蚊子，真的很痒，它有点疼，而且。去看铜锣烧在哪，我找一下位置。不然我明天。你知道吗？我真的有一个月没上私班了，他们都说，专家都说感觉很久没有在私班见过我了。确实，天哪，我上一次居然是19号，6月19号的私班。虽然我想选蓝白，但是我跟你说，我们不能漂头发片。它长得有点像猫癣，但是又不是太像。来，我们看一下可爱的铜锣烧。因为我们不能。潇潇，我好想逃。进团没有多久，然后本身漂头发就是只有适合的人才能去漂，但是我们就是还没到那种。对，确实就是按你说的，还没到那种差。对，我给他买了一个脖圈，别的小猫猫有的，我们小猫咪也要拥有。你脸上好脏啊，铜锣烧。啊啊，乖乖乖。我把头发拆掉。他已经想逃了。我对小叮当不过敏呀。是吧，我们就是这种细软发质，就看起来很那个，但其实跟人家数量是一样的。总感觉它沾了屎在我的，并且很软，在屁股上，然后来蹭我。我昨天就很精致，我昨天真的很精致。睡了，这个，看它脖子上这个特别可爱，嘿嘿。嗯，怎么了？你知道吗？我每一次去理发店，就是之前我去理发店，他看我头发这么细软，他都说你这个头发千万不能做拉直，完了你拉直之后你的头皮跟没头发一样。他真的好臭，我觉得他屁股上沾了坨屎。谢谢渡边君是孤星俱乐部乐队的生日帽。他的肉垫是蛮舒服的，挺可爱的。而且每次去公司那个理发店精油护理，然后摸了一下，他说，怎么回事啊？我问你每一个月来一次都感觉不一样了。我说哪里不一样？你不仅瘦了，你的头发也变少了一点。我当时说，姐姐还是不要了。没有，那天剃了那个屁屁猫的。我开开心心的来到了这家店，我哭着走了出去。
但是可能它还是会粘到点儿。我爸也不担心这种问题，我跟你说，你说了你秃头，我就想起我爸。我爸觉得就是自己就是谢顶嘛，就是他地中海嘛。我爸觉得他自己地中海，然后每一次就想把自己剃成个光头，让别人都觉得自己其实。真的，我觉得他有点肠胃不太好。追求个性，所以让自己谢谢星星的奶茶。之后。什么口袋四百 APP？ 还要25块钱去剃个头，就是还要把那些菌毛给剃掉。你才光头是遗传的，女生是不会遗传光头。然后我爸就去买了一个推子，给自己推子。结果那个推子不仅是推了他的头顶，还推了他的嘴。我在看，等一下啊。我用推自己。就是我们在上海上课的那个群里，我看到姐姐突然发了一个口袋四百 APP， 嗯，哦，因为姐姐拍了江江在直播，然后发到了群里，然后老师们都在说直播间的链接发一首，然后姐姐说口袋四百 APP。笑死！天哪！他说 TJ 的 staff 都有下载这个东西，关注我们。我救命！我的头发是过腰。嗨，哥哥姐姐好，虽然不知道你们在不在看，如果在看，你们好，晚上好。但是那个年代是小。没有。来者不拒，来者不拒。这个时候，脸皮什么都不重要，老师来参观学习一下，作为学生是非常的欢迎的。长发是最看起来最明显的，所以一般就是短一点。龙沙你怎么吃？不痛啊。嗯？你给他拎开。啊？是没吃。给他踢开。花上现在就是吃人吃的东西。你看你情况，先去走。老师来叫来跨界了解一下我们的工作，对吧？你是女孩子吧，你肯定是女孩子，男孩子应该不会用话题线粉这种东西。没有比你很难。那看来还是有这个。我们擦个屁屁好不好？你看你脏死了。一点的少的，就显得少。我果然希望所有的生物。都不要拉屎，真的臭，我呕了。但是我感觉生化液不在我的头上发挥一点点作用。好了，我知道了，你的头就是我的头。好了，朋友们，我解决不了，接下来我要干一件事情，希望大家不要惊讶。嗯，不动。天哪，我们怎么买的都是同一个牌子呀？横过来吧，给大家看一眼。亏我现在还坚持它，其实会有用的。我一直在用。哎，看不见。他们都说我很花。
霸王不准它用毒，只有小时候用霸王。还有吗，宝贝？就是小时候，小时候我们家脏死了，臭铜锣烧。讲究洗发水用什么用什么，然后我们家就经常买霸王的，因为那个时候你知道霸王那个洗发液有多么多么的洗脑。再擦擦屁股哈。不仅洗脑，而且它可是宣传力都很强。你不是最爱干净的小猫咪，你也不给自己清理一下。他睡了，给大家看一眼。我剪着毛，他睡了。他还要面向你们，让他看他睡觉。到了他特别想要的那个地方。是吧？听到呼噜呼噜的声音了。他好会找镜头啊！你看他的脚脚。哎呀！我每次都安慰自己说，他其实是身体正常的，就是自然。看我们铜锣烧，哎。不要抓我的线。朋友。不抓。不抓，嗯，不许玩。可能是我掉的头发细到我自己都看不见。又这样。不要咬我的衣服。前一段时间我们是在，就是有一段时间我们是在那个长发嘛，不算你们长发吧，其实就是留到了这儿，原本想去做头发，但是做了之后。老是啃我的衣服，他。哎。后来自己。他应该在高原的吃饱了的。然后到现在六年。晚点还送他回去。两个月的项目。高原还没回来，晚点给他送回去。他真的什么都要玩，你知道吧？我的假发片他也给我抱着啃，我那天头发在面前晃了两下，他就拿手去抓着啃。我今天没兴趣了啊。他真的很乖，乖到我都有点舍不得打他。这样子，我不充电，大家就能看见它。但我没有什么电了。我假发片掉了一片，我也不知道去哪儿了，就莫名其妙的就少了一片，很神奇。No。嗨，你回去了吗？你不是刚刚在高铁上吗？你是不是长期不是，他好久没在我这待着了，因为我身上这个不知道是因为他的猫藓还是因为什么，所以最近他没有，我没跟他挨在一块儿。有点担心，因为谢谢小慧的应援棒。哎。不错，你怎么把球球睡边上去了？哎，笑死，确实中间商赚差价了。他最近好掉毛，特别掉。幸好我今天穿的衣服不是那种黑色 T 恤，不然真的他。它像个毛球怪一样，太吓人了。
怎么了呀？这一场真，怎么说？我觉得睡的时候整个人心情其实，就是那你要对他定义的好，然后你们是第二周的时候。卡了吗？现在还卡吗？你看你们卡完回来，铜锣烧不见了。我们的铜锣烧。嗯，他们说我们，他们也想让我们去玩，但是太容易到了。对，你不知道我是怎么送的，现在卡吗？就是隔船。就是三个人送的话就没有。你说隔了三个人吗？什么意思啊？就是叫三个人。哎呀，好严重。给你们看铜锣烧在干嘛？我一拍他，他跑了。它尾巴像个小棕熊一样，特别可爱。它在啃快递盒子，我也不知道在吃啥。哎，晚上好。那个西瓜真的很好吃。人家手透了，我只拿小的水果刀划了下，我就徒手掰开来了。可是真的说西瓜是意外，你知道吗？我是觉得这是薯片。听我说，我觉得薯片就是太干了，然后你就买了个西瓜。然后我觉得薯片也不是很有那个，很太不健康了，我就买了个西瓜。就像我送曾家，我送了他一个自热火锅，送了个荔枝，我觉得太上火了，我又买了瓶凉茶。而且你知道吗？而且我跟你说的就是，因为我原本本身只是想给他送一个泡大海泡水的那个玩意儿。我真的只是想给他送一个泡大海。谢谢姐的奶茶，晚上好。他只送一个，我感觉他没有饱的时候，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过于的空了。铜锣烧卡没了。不见了，不知道去哪儿了。然后他走了。哎，那个酱我跟你说是怎么回事？那个酱是我最近买的，我最近自己想喝那个酱，然后后面我的礼物没有到，他今天才到，他明天才到，我的那个礼物，我是喝的泡水喝的。今天才能到，明天才能到。其实我饿了，我只是没有空吃饭吧。我要一个解释，然后我就觉得，当时我好喜欢今天的妆呀。我的礼物还没到，要给他明天才能到。就我不太好意思，只送一张卡，告诉他这种情况。我实在是也没有东西。找他大哥。我看了一下我的。他大哥搁这趴着呢，他不知道去哪儿了。然后拿了一瓶，也用尽全力，先补着，真的，我都没有想过自己有一天居然会穿这种，哎呦，会穿这种没有袖子的衣服，我都不敢从侧面看，我担心自己太胖了。朋友圈其实也不是朋友圈，是那个吴雨霏前辈，他在那个大家 P P 图好吗？妆掉的已经没剩什么了。然后我说完蛋。美女需要大家共同来创造，美女不是天生的，而是通过大家的 P 图得来的。希望大家能还原一下，能还原一下你们看到的我好吗？而不是相机里那个胖的像200斤一样的我好吗？我求求了。让我看到自己胖，我真的很自闭。我很自闭。我每次看到反图都觉得，就是你会用反图来去看一下，就是来去判断一下自己最近胖没胖。就有时候当你觉得你瘦了，你发现看反图，你发现你自己胖了200斤，我天哪，太吓人了，那真的是。不，真的很胖，200斤。
真的很胖，我觉得我时常在里面看起来像个200斤的。那夸张的点润还是很瘦的。但是有个好看的项链，我今天不知道为什么没有带着。去楼下洗衣服，大西瓜，然后直接放在门口。结果艾琳在他们房间门口一直等着他们我转角看见艾琳在门口，我就立马跑。啊，反正大家给我批瘦点儿，我真。我不想再减肥了。有个下巴真的很不容易，朋友们。你看，货真价实的下巴，不要给我P进去了。别人打，别就是大家为了这种下巴去打，去要花钱呢。我天生的，这P掉了，都是钱呐，朋友们。是呀，我在宿舍直播了，难得。大中午的好热，然后真的很难得又有了。真的，人家想要这种尖下巴，要花钱，你们给我P掉了，那不就是损失了财产吗？对吧？钱就是这么一步步省下来的。为了不在你们面前暴露我守护的是谁，我天天我才发现天天幻想我把托尼搬了不那个什么拔干净之后就再没给他穿上去过了，他每天穿一个裤子躺在我身边，这还蛮奇怪的。是啊，这下巴值好多万呢。然后我跟你说，我之前艺考的时候，我在集训机构里，男生大家第一次，因为这是分班的嘛，刚坐在班里可能两三天吧，还不认识，他就跑来，他就上课的时候拍我，我回头说我怎么了，他说你下巴是做的吗？我说我说像吗？他说我们昨晚翻你的朋友圈翻到两三天，就觉得你这个下巴像做的，多少钱啊？我说，好聪明啊，5万，贵吧？哎，这其实也挺便宜的，因为做的挺真的，你觉得呢？从此以后我就有了一个5万块钱的下巴，真的。希望大家学一下这种反面教材好吗？不要上来问一个女生她的下巴多少钱。我给他穿上了，大家好，穿上了，不然我怕这个直播不能播。没有，你们哎，怎么会有人问小偶像你的脸是做的吗？不会吧，不至于有人这样问吧？我觉得能问出那种你的眼睛是双眼皮贴吗，都已经够直男了。他还能问出你的下巴是做的吗？那真的是。啊 ，OK，Fine。真的，在我看来能问出你眼睛上的是双眼皮贴吗？这种话就已经很直男了。更不要说他上来给我问一句，你下巴是做的吗？你的脸瘦脸针是打的吗？那时候我真觉得，如果真的有人这样子问，我可能会觉得有点尴尬。原来闹闹真的问我，原来闹闹是真的想给铜锣烧吃三文鱼。是他
给我发微信，他问我铜锣烧吃不吃三文鱼。是吧？就是女生牙齿上有口红，这种也是你需要犹豫一下说出来，但这种是可以接受的。但你不要上来，明明那东西就是他就是双眼皮贴，你非要问我一句。谢谢那个似水流年伤的应援棒。对，还有那种卧蚕黑眼圈，问我哎你最近是没休息好吗？为什么黑眼圈这么大？还有就你就问黑眼圈都算了。哎，你的眼袋要不要去一下？真的好离谱。对，我就是回的闹闹，我说原来你真的想给铜锣烧吃三文鱼，我说我还蛮想吃的。这是我辛辛苦苦画出来的卧蚕。是呀，铜锣烧不吃，西西子想吃。真的，我可以告诉大家，就是眼睛上贴的，它就叫双眼皮贴。有时候它只有一条线的时候，你就那叫双眼皮纤维。前两天去按摩，按脸上，我贴了个双眼皮纤维，那个姐姐好绝。你双眼皮是做的吗？怎么还没恢复好呀？我说，哦，那个是双眼皮贴。他说，哦，怎么一条线，看起来像刚割的。我那瞬间，因为我刚贴的。他说效果好吗？我说，还行，比较自然。我是不是闭着眼睛？如果我能睁眼，我可能已经是这样子的表情了。你知道吗？真的，我给大家看一眼这个双眼皮纤维，它是这样的，就是一条，然后它可以撕开，看不到吧？但你看这反光的，它是可以贴出来的。就是它是很自然的那种，但是它上妆可能就不太方便。很自然，但是这种双眼皮贴可能上公眼，因为你平常不会化很重的眼妆嘛，然后或者是不化妆那种就会很自然。但是这种，你看现在我眼上贴这种双眼皮贴，它是因为有妆它才显得自然。这不是科技的进步，我高中的时候就有这个东西了。我第一次见到的时候也很震惊。真的，一条线真的很像刚割的。说实话，我还蛮想去割一个的，但是太贵了。果果对我说，果果今天是加21的奶茶。你的守护天使是张宇航，因为他看见了那个张宇航把果汁给王爷，让王爷给我。给大家还有什么不了解的？就是比较你们觉得问出来。就是你们问出来觉得很尴尬的问题，现在给你们机会可以都问我，我帮你们科普一下，如果我知道的话。太扯了。不，小偶像好像没有人用这个双眼皮纤维，这是以前我在高中的时候跟我们班一个很漂亮的女生学的。眉毛，我的眉毛其实除了眉尾这里画拉出来的，前面只是没有这么深罢了。我还是挺多眉毛的，我感觉我的眉毛比头发多。半永久的眉毛一般不会有人去纹，因为它眉形会有点固定，而且一般上镜的，像我们专业老师不会建议大家去纹眉的。但是可能日常生活中大家图方便，很多人会去纹眉。一般那种比较深，你看那种边界很明显的那种一条线的，它就是纹的。半永久唇可能不太好认，除非他，因为如果真的化了妆，他跟涂口红也没啥区别。这个口红色号是那个，我看一下，我买的是那种小管的，就是它不是那种大支的。谢谢艾里克森的奶茶。那个女生，那不可以，她真的很漂亮。
就是自从见了他之后，我对任何的女生都没有什么，就是没有什么很惊艳到我的。我看到大家都觉得就是正常女生的长相。有点上火了。我的门牙。他是那个。门牙的，就是口腔上。Roman 的这个。然后 Roman 的，我买的是小支的，它是一个三支的体验装。当时我是在 TGA 那边拍那个宣传片的时候，在那化妆姐姐那薅出来的。他当时就是给江江涂了这个，我觉得好好看。然后当天晚上我们录了比赛，我就去薅了这个来涂，我觉得好好看。这个是07，我嘴上这个是07号色。它这个真的很好看，就你薄涂它是那种很少女的颜色，你涂厚一点就是我现在嘴上这种感觉，就是感觉挺玉，纯玉纯玉的。就是你平常如果说没有上镜什么需要，就是不需要经常去改变自己的眉形的话，其实纹眉也挺方便的，只是你要找一个审美好一点的，不然它纹出来的会很死板。墨禅是笑起来才有吗？可能啊，它笑起来会比较明显，我个人觉得它应该笑起来才能看出来比较明显，因为大家都喜欢这样子去画卧蚕，因为这样笑起来你是能看到卧蚕在哪儿的。你平常如果能看见，就是在我这条线以下，如果你觉得它还有的话，那就是眼袋。这种时候建议大家不要多问。没有，我只是记了牌子，然后我自己买的。然后他那个他贴的假睫毛也很绝，我也买了，但是我不会贴，而且姐姐也不给贴。这把真不错，贵吗？这个口红不贵啊，是底薪2000块钱能买得起的人，2000块钱的人能买得起的。纹眉，哎，其实如果日常的话，就其实我妈也喜欢纹，因为又不化妆，其实没什么要求的话，纹个眉可能因为人有眉毛看起来精神一点。不，我不严格，我这不是在给大家科普吗？就化妆的时候会这样子笑，而且就是我会想，就是我老觉得我笑起来特别不克制我自己，就觉得我还是要克制一下我在镜头里的笑容。我觉得我现在笑的已经好看一点了，在镜头里面。我现在是这样笑的，以前是这样。以前是那种把脸都扯大了，现在是这样笑的。我教大家有个笑的技巧，就是你提的要笑肌，你知道吧？就是你看，人没有表情的时候是这样的，就是你现在整个面部是放松的，然后这一块是拳肌，也叫笑肌吧，差不多。就你是先提起来这儿。然后嘴角会自然向上，然后你将你的舌头顶在上颚，然后你要让下巴出来，然后眼睛不要瞪得太用力，但是你稍微再笑起来会眯起来，对吧？稍微瞪大一点点，然后把你整个脸向下低一点看向镜头，它就会好看一点。这是拍公式，就是拍证件照的一个技巧。就你不用瞪大，你可以适当让它眯一点，就是你笑起来的时候，但是你要保证你眼中心，你去盯是要，你盯住的时候是有神的。这个是它叫什么果汁唇釉吧，我不太记得了。反面教育是这样子的，就是你笑是靠嘴角扯起来的，就是嘿嘿嘿嘿。你就发现你扯开的只是这里，你只是让脸有点大了。你看你这样笑动的是这两块肌肉，但如果你往上笑，它整个是向上提的，而这样子是往横着提的，就是你发了一点不同，会让你的脸看起来感觉不同，但这个是你需要自己去 feel 的。
就是你上镜，有些上镜是不需要太说太灵动的一些笑，像你播新闻啊、主持什么的，这种就很实用吧。就反正如果你想让声音听起来很积极，很重要的点也是提这里的拳击讲话。像我现在这样讲话，其实就是大家听起来声音是亮的，而且很积极。但如果我这样说话的话，基本就是暗下来的。就哪怕是我说一样的话，它也是有不同区别的。没有的，你自己上镜多了，你多照照镜子，你自己就会有自己的想法的，你会知道脸上哪里怎样是最好看的。这都是需要去悟的。哦，而且今天我第一次见到这么多人拍我，受宠若惊。我今天上班的时候也是，但是没有化妆，怎么？我当时觉得，哎，走在这儿，我就觉得是拍别人的，然后我也就是很自然就往前这样走在那儿，结果发现居然在拍我。然后下班的时候也是，谢谢大家，第一次见到这么多人拍我，有那个感觉了，先提前体验一把什么叫做火了，虽然不知道各位是不是拍我的。一般来讲我是低头就走的，因为我发现就是没有人拍我的话，我会觉得有点尴尬。就是虽然我时常告诉自己，就是你要更有自信点的去看向镜头，但是有时候还是会很尴尬的，你去老盯着人家镜头看，人家都不是拍你的，总是觉得还是很尴尬的。你们喊人的声音太小了，四舍五入等于没喊，你们就跟我以为自己说话很大声一个道理，其实别人根本就没有听见你在说什么。我每次跟人讲话，就是其实我觉得我说话很大声了，但其实别人根本就没有听见我在讲什么。没有，我是把线扯到了，因为我现在在充电，然后就是它会有点立不稳。怼脸拍的其实也就是，我没火过，不知道什么叫怼脸拍，我只是觉得很丑，我经不起怼脸拍，我谢谢。除非愿意，大家愿意给我精修，我才愿意体验这样子的拍法。就除非你是这样子拍我，那你必须要给我精修，麻烦从睫毛开始给我修起好吗？不然就远一点儿。公园上找镜头其实也是取决于人家给不给你镜头。因为我们一般是看那个摄像机上面是有红点，哪个红点亮就说明是哪个机位在拍。但是其实如果你站在很边上的话，你就正常的看前面就好了，多半也不是拍你的。反正你往前正着看总是没有错的。因为有时候你找那个镜头它切得很快，可能你是在它切的前一秒看向它的，就会显得你很慌张，其实你只是在找镜头。所以一般如果说你在不是说在很中间的地方的话，在两边你尽量就是往前看就好了，往正前方看，或者是说看离你最近的那个镜头，一直看着它。我个人觉得的哈，
当然也不排除你一直盯着一个镜头看，他会觉得被你盯到了，觉得很不好意思，觉得应该给你个镜头，也是不排除这种存在的。因为我发现那天我唱《醉飞霜》的时候特别好笑，因为我就是往左边那个镜头看，就是我面向下面左边那个镜头，然后就是当时我是撑了个伞，我一直看着那边，但其实我看到那个镜头，我后面去看回放，它一直离我非常远，甚至还是切着正面镜头切了一会儿。我是看到那边那个哥哥这样子外头出来看了我一眼，然后又回去，他是这样子看了我一眼，然后又回去了，然后后面我就是回去看了一下录播，就感觉他是就是看了我一眼之后，然后就切到了这边这个镜头，然后发现我一直在盯着这边。而且就是如果你经常就是如果同一个 unit 的话，就是一般切近的方式是一样的。像之前我跳那个 Battle Cry 的时候，我很经典，就是那个转头就扛着棍子转过来那一下，就是一般他是这边这个镜头给到的，我第一次可能不知道，我可能扛着镜头我就晃过去了，但是后面我就看我会看到了，后面每次我都这样子看他，就是你会发现他在那一句他在那个词会给你镜头，你就会在那个时候去看他，那个时候就把握得非常好，但这种需要就是你去看录播去看出来的。然后黑天使相信跳多的我也知道他大概什么时候地方会给镜头，没有，但是 One Life 我到现在都没有整明白，我觉得没有镜头。除了那句分词他给个全景之外一无所有，一无所有，有梦而已。不知道，反正不知道他在不在摸索，反正我已经不抱以期待了。人不抱以期待的时候，就会拥有惊喜。这样今天我在看大哥，他在我的分词，上次还给个背影给我，这次压根儿不切我了。但是他整体切的是比上一次好看了，就是没有再切到那么多人那种慌张的背影了。其实大家只是在换站位，他学聪明了，他找不着人，他干脆就不切了，他都不说切你个背影了。不，他会再切回去，切回他找得到的那个人。但是现在就是全景也切的多了，因为有些新编的舞蹈其实全景很漂亮。是啊，就除非能自己现场有佛，不然，唉，所以就欢迎大家常来线下看看我。而且你来线下看，你会发现杨若曦其实没有很胖的。杨若曦并不是照片里长得那样的胖的。谢谢各位，常来看看我，常来线下看看。不不不不不，我在很多照片里还是很胖的。我愿意用很胖、很圆润来形容。对，常来看，常来看。其实正常来讲，一般大家都是线下见到小偶像，都会发现小偶像是比照片好看的。毕竟上镜是会显胖的。对，欢迎大家7月31号来看我的拉票，还有我的《乘风破万》，都在同一天。不是我对胖这个字有误解，是真的很胖，因为我的五官，你看，因为其实我不是五官很立体的人，我没有什么鼻子的，然后有时候我就觉得胖起来就像一坨球一样，
有时候正面我也觉得我难得有个下巴，但我发现拍出来我不知道为什么这里胖，这里拉的好宽啊。大家 P 图是觉得这里太尖了，所以给我拉圆吗？我真的，我救救我！我之前我去拍那套写真，我到现在都没有发，是什么原因呢？就是他真的跟各位有，就是我发现大家的审美好像对于尖下巴都不是很喜欢，但是我非常珍惜我这50000块钱的下巴。我这里尖的，他给我拉圆了，我要心肌梗塞了。我那一瞬间看到那个照片的时候，这是原图，我的脸还长我看到的那样，他 P 出来的，我的应该相信吗？我这里跟我这里一样宽，不好，好胖啊。哦不，我不觉得那种圆也是圆在该圆的地方好吗？不是圆在这里就很好看的好吗？那会很胖的。而且不是每个人的脸型都很适合圆脸，你不能勉强一个有下巴的人去做一个圆脸，他会很奇怪很奇特。而且其实你们看，我的脸并没有很尖的。不，你们不要说的，我觉得我很胖的样子，我的脸不圆。希望大家 P 图秉持一个原则，就是往真人的样子 P 好吗？不要往你觉得好看的样子。我就是从出道来这第一次开始怀疑起我这50000块钱的下巴。是不是我真的胖？我是不是真的该减个20斤，才能让大家明白我的下巴？我有段时间特别的焦虑，这怎么会这个样子呢？怎么会我好好的下巴来这儿没了呢？我真的觉得很纳闷儿，我真的问号写在脸上了已经。现在我已经学会了，只要我看到自己没有下巴，我就知道，是我胖了，我要减肥。完美人生总带着些许的失去。我真的觉得就是人的审美是不大一样的。我觉得我就算有个下巴，我也不像网红脸，因为我并没有一个很高的鼻子，我也没有一个很大的眼睛，我的眼睛也蛮小的。我整张脸上最引以为傲的就是我50000块钱的下巴。结果来了这儿之后，发现我连50000块钱的下巴都没有拥有的时候，我好难过。没有人知道我那一刻的难过，我那个难过的心情，真的，我就算把难过两个字写在脸上了，真的很痛苦，朋友们。痛失50000，确实是。这种痛苦没有人能理解。你想想，如果你丢了50000块钱，哎，算了，你还是先想想你有50000块钱吧。先想想自己有50000块钱可能还简单一点，先不要说痛失50000吧。没有的，我现在已经学会了在损中去找一些快乐。比如常有人说我在台上不笑的时候像别人欠了我800万，我就会告诉自己没关系啊，起码在别人看来你长了一张有800万的脸。真的，你反常想一下，别人觉得你不笑的时候像别人欠了你800万，那欠着800万肯定就是你先借出去了800万，对吧？那你要借出去的前提，那肯定是你有800万，对不对？那说明在别人看来你长得很有钱。是吧？没有毛病啊，你们想要欠我800万，我得总有800万借你们吧。真的，我要是连800万都没有，怎么会让别人欠我800万呢？是突然觉得每人评价我一句像别人欠了我800万，我突然觉得自己有钱了起来。
觉得我下个月在深圳买套房不是梦。不，只要有一个人说我像欠了他800万，我觉得我在深圳买套房就已经不是梦了。800万哎，在深圳真的可以买套房了。我还觉得我不够凶呢，他们叫我凶猛一点，但是我没有办法在肢体上让我看起来很凶猛，因为我实在是我的性格支持不了我做出一些太狂野的动作，我没有办法这个样子在那儿被大家我是傻瓜无聊的人都蒸发，所以我只能说表情上凶一点点。我怎么能在那别再叫我是傻瓜无聊的人都蒸发，别再叫我是傻瓜，我不想听任何废话废话。他们说没关系，开创你自己的流派，下次给大家表演一个别再叫我是傻瓜无聊的人都蒸发，别再叫我是傻瓜不想听任何废话废话哼。到时候我敢保证全场都停下来看我，因为我第一次彩排的时候也是第一次喊麦，我把我自己吓了一跳，把他们也吓了一跳，他们都站在那儿，哇厉害，可以可以，就是个感觉，就是这个感觉，太对了，我不敢，那丢脸丢大发了。我觉得我只要够凶就达到我的目的了，虽然我在手上我在肢体上没有办法很凶，但是你只要拍到我的脸就会显得我很凶，只是我唯一觉得那个地方为什么没有光，我整个脸黑的像个黑面，就真的像那种脸色非常差的一个人，其实只是没有光给到我的脸上。其实我平常没有表情的时候真的就是这样的，就是我不笑我这样讲话，我就这样讲话的，其实我跟刚刚说了一样的话，但是就是看起来不是很可爱，对吧？彩排这边还有口罩，我脸都要笑僵了，我的天哪，没办法，我迎合不了每个人的喜好，我会笑累的，而且你们不知道笑多了脸会大的。我没有心情不好，我只是单纯的觉得笑起来很累。真的，我来这之前从来没有人说过我看起来很凶，说我看起来特别的心情不好。真的，这来这之后打开了我好多新世界，我觉得真的好难过。真的，我从来就是那种逼着自己在台上站在那也要笑，就没站在那我就。就我觉得我全神贯注的在笑。觉得来这儿我改变了好多，我被生活磨平了棱角。有时候跳舞跳着跳着也是觉得。跳舞跳着也是觉得，突然觉得，就突然发现自己的小动作和脸就没什么表情了嘛，就，要不就是你没有办法保持一个表情特别久，因为你会觉得它僵了，就有点丑，你会放下来的时候，就可能有人正好这个时候看到你了，然后就变成了杨若曦在没有摄像机的情况下都是摆着一副臭脸的。就你大家可能不知道吧，我基本没有什么镜头，那照大家这么说的话，那我整场公演都是摆了场臭脸呗。真的，大家换位思考一下，你发呆的时候也是不会笑的，你笑了在那发呆多傻呀，像个呆瓜一样。很难不看的好吗？本来就没有几，就是有时候吃个瓜吃到自己的感觉真的很不好，点进去非要就是
然后看得开开心心的，一来一句说我真的台上说我摆个臭脸，我就觉得我一场公演我白笑了。真的啊，而且就是不是每个人都来线下看我的，大家在线上一个传一个，不认识我的人都说第一印象说啊这个人很凶，在台上摆张臭脸，我觉得我笑了个寂寞。如果大家都是这样评价的，那以后我在台上以后就永远这样跳舞。你们不能因为我长得不够好看就说我不笑的时候很凶好吗？那美人站在那儿不笑，你们真的夸好看，怎么搁我这儿我是很丑吗？你倒是也不用夸我好看，你可以就说我站在那儿没表情嘛，非要说我凶，你们这就是区别对待，外貌协会，哼。就有时候甚至有人会来说，有人甚至来夸你，你今天公演笑了。那不，希望大家以实物为准好吗？我每场公演都在笑，你不要在网上看了一些什么狗什么东西，然后就来现场看到我笑了，就来夸我，你今天笑了，我就，嗯，我的天啊！我那一瞬间觉得好像有被夸到，又好像有被骂到。就还蛮尴尬的，就是人家也是出于好意在夸你，这个时候你也不能去反驳什么，因为他夸的没错啊，你确实笑了，笑的挺不错的。我天哪，怎么就12点了？我本来打算直播到12点的。好，为了在外貌协会多待一会儿，我会时常注意好自己的表情管理的，谢谢各位。没关系，我不觉得自己好看，但我也没有自卑到觉得自己很丑，所以有些东西我还是会就是带着脑子去看一看的。这边有人说我丑，我就觉得哼，眼科挂号费不贵吧，我帮你挂一个。就如果有人说我跳舞差，我会虚心的接受，我会觉得哇他形容的好准确，就我一直觉得自己跳舞好奇怪，哪里奇怪呢，他帮我形容出来了，天哪，像复健病人，好形容词啊，我会觉得我会以此来鼓励自己。有人会觉得我说我鼻子不好看，我觉得哎确实你说的对，但去垫一个吧，我没钱又有点痛，有钱再说吧，谢谢。但如果有人说，就是说我长得一般，我也觉得，哎，你说的很中肯。但有人如果说我丑，我就觉得，哎，今天天气挺好的，我觉得你应该去看一下眼科。我看了一下挂号费也不贵，我帮你挂吧，不用客气。真的，我是个不自信的人，但是我也没有自卑到可以说我丑啦。真的、啊、就是我虽然不是一个时常很自信喜欢夸自己的人，但是有些自知之明我还是有的，毕竟我不能说自己丑吧，这样冒犯到在座的各位了，在座各位可能有些还是因为我的脸喜欢我的，对不对？虽然就是不一定是因为我好看，可能是因为我耐看，或者是因为我笑起来你们觉得可爱，但是对吧，不能因为那种没有眼睛的人去冒犯到各位，所以有些时候适当的应该反驳的时候我还是会反驳的，虽然我时常会认同他们说的话。真的就是我时常会认同，因为我觉得所有批评的话都是有道理的，就是言之有理的话我都是会听的。我看到铜锣烧的屁股上粘着三粒猫屎，不是那个猫砂，所有批评话我都觉得有道理啊，
就是因为我觉得，因为我觉得我没有什么东西让我觉得很自信的，一般你说那方面我都会觉得你说的有道理，但是你要说我丑这一点我是真的不认。说什么都不能说我丑，朋友们，换一个地方换个东西说，我真的不丑。对，说我脾气差我也认了，因为我确实不太会管理自己的情绪，但是高情商的人一般会夸我性格豪爽。只有低情商的人才会说我脾气差。真性情一般都是说性格豪爽，真性情。只有那种情商不太高的人会说他脾气好差。是吧，大家以后就是安利的时候也不用光说我好话，你们可以把我脾气不太好这件事情也说出去，但是你们就是要学会，你们要学会用一种高级的手段，就比如说你们打广告，大家都见过广告吧，什么那种洗完之后非常柔顺，它确实柔顺呐，它柔顺到那个洗发水洗不干净，这也是柔顺，对不对？但是高情商的人就不会说它洗不干净，会说洗了之后非常柔顺。就比如说我脾气不太好，高情商的人就会说我真性情，想说什么说什么，只有低情商的人才会说我脾气不太好，就是跟洗发水广告是同理的，所以大家要时常去学习一下语言的艺术。咱们安利的时候不用只挑好话来安利，有一些坏东西是可以拿出来安利的，对吧？就比如说我经常摆张臭脸这个事情，大家也可以说我是一个不笑很高冷的人，高冷御姐，谢谢。对吧？如果以后我有了很多很多很多粉丝，大家要帮我反黑，希望大家就学习一下这其中的精髓和奥妙。就是一般人家黑我，你就赞同他。说的没错，我们家西西就是太真性情了，什么都说。那种说他长得一般，就说对你说的没错，他确实乍一看很一般，看起来却很耐看。什么？他在台上不笑？哎，没错，是我们西西是在台上有时候不太记得笑，但是他高冷御姐的人设立得非常稳呐。虽然我还没有很多的粉丝会为我去做反黑，但是我先提前教大家一下，大家可以用来以后拿来用用，也可以拿来去为你的推去反黑。你看我用亲身经历去教大家帮自己的推反黑，你看我多好多博爱。你看我就不说大家浪，我说博爱，对不对？大家从我的字里行间学习一下。不，我从来不控评，我这个人追星比较线下，比较自闭，我只喜欢看图片刷视频，所以大家学习一下说话的艺术。等我以后火了，早晚是需要反黑的，这是牌面，朋友们，但是现在还不太需要，所以我们可以提前先学习一下，每天补一点点课，这样等到以后真的有需要的时候，就不会临上场的时候手忙脚乱，对不对？太聪明了，我真是个聪明的人，是吧？铜锣烧姐姐真是个聪明的人。我又把我们铜锣烧薅过来了，因为要准备跟大家说再见了。哎呦，来铜锣烧跟大家说再见啦，我们要走啦。你说我们要去哪能吃三文鱼了？你怎么鼻子上有水呀？
跟大家拜拜。笑一个，多少笑一个，拜拜。哦，有这个打电话的，啊，我们打个电话吧，来打电话，喂，打电话，打电话，铜锣烧。中奖！莫西莫西，哎，你撞墙的时候怎么不见你会抵呢？你就抵我的脸，我挺会抵的哈。好啦，那跟大家说拜拜，你不打电话，拜拜，不是拍我，哎，不是拍我，天哪，我求求了，快跟大家拜拜，你怎么就睡了？醒醒，醒醒，醒醒。不是睡了吗？我服了，好吧，拜拜朋友们。脚拿下去，我天哪！拜拜。啊，睁眼了，睁眼了，拜拜。醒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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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醒醒。醒醒啊，不行，好了，拜拜。哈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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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哈哈